BG 项等于 S 倍的 BA 加 Y 倍的 BC， 这个式子。所以一开始一样 ，BA 前面是 X， 我就会把 BA 向量当做 X 轴，我就会把 BA 向量 X 轴，所以 BA 向量在这边，很像那个是 X 轴。然后呢 ，Y 倍的 BC， 我就很像会把这边 BC 向量当做 Y 轴，我就会把这里当做 Y 轴。写完以后，接着一样描点，去描点。想一下 ，A 点坐标是谁？只要是 BA 的这个 A， 一定是10；只要 BC 的这个 C， 一定是01。我想，如果你想不清楚，回头想一下都很简单。BA 向量就是一个 BA 再加0个 BC， 可以吗 ？BC 向量就是0个 BA 加1个 BC， 所以这个点是01。那剩的每个点，我相信各位能力都没有问题。这是平行四边形法则，请问第一点是谁？第一点是谁？11，可以吗？因为其实 BD 是不是就 BA 加 BC， 所以这个点坐标叫11。然后一样用你能做的所有方法去把剩的点找出来。所以 P 点坐标很简单，这边1:3，这边1:3，那你就慢慢看 B 点是00。所以这里0，这里0，所以这边也是0，可以吗 ？Y 坐标是0 ，A 坐标这边是1，这边是0，这3:1，所以应该谁？3/4，这也是3/4。还有一个点我要就是 Q， 我还有个点需要就是 Q， 所以也是慢慢看。所以 Q 点坐标这边1，这边1都一样，在同一条线上 ，Y 坐标就是1，Y 坐标就是1。那 X 坐标这边是0，这边是1，然后这边1:4，所以它应该多少？1/5。做完了，接着一样，我需要找的是 G， 因为是 BG 向量，所以我要找的是 G 点，就分成2个，它会在 AC 直线跟 PQ 直线，它在这2条直线上，所以这个 G 点就是 PQ 直线跟 AC 直线2条直线的交集，这2条直线的交集。所以我就做好这2条直线就好了，所以第一个，这个 AC 直线，我照这个写，所以我先写 AC 再写 PQ， 我照跟前面一样，我会让你对照的。AC 直线通过10跟01，我想大家会越来越习惯，通过10跟01的直线方程式是什么？对 ，S 加 Y 等于1，可以吗？通过10跟01，这条直线不用特别算了 ，S 加 Y 等于1。这条直线 S 加 Y 等于1。再来 PQ， 看起来有一点烦，这比较烦，因为0/4跟1/5没有那种什么10、20那种，但还好啦，还有一个0，所以一样都慢慢做 ，Y 等于 mx 再加一个数字，所以先算斜率，所以斜率 y 减 y 除以 x 减 x，y 减 y 除以 x 减 x。假设分子是1减0，那分母的部分就是1/5减掉3/4，很丑没有关系，等一下再处理。1/5减掉4/4，所以这个是20/4，这是20/15，20/4减20/15是20分之多少？4减15多少？4减15是多少？-11，可以哈。所以倒过来，-11分之20个 x 再加什么？其实你发现一定一样，是11出现，对吧？很丑的11进来。那最后只要把这个点带进去，因为要通过4/30，对不对？所以当 x 等于4/3的时候 ，y 等于0。所以4/3带进去是谁？4/3带进去11/15嘛，可以吗？-11/15，所以这边是11/15。所以这是这条直线方程式。所以 PQ 的直线就解出来 ，y 等于11/-20x 加11/15。所以我想要2个式子解联立，这个第一个跟第一个是一样，第二个也是一样。其实第二个这个式子跟这式子是一样，你把它整理一下，2式会完全一样。所以最后得到结论一样 ，x 等于4/9，y 等于5/9。
用写坐标的好处是你不用去换向量，你直接去把它点，因为大家对点的写法都很熟悉，你们很会写这个点，然后把它点一点就做完。